人讲玻璃好山又好水，佛讲普照莲花池，烤白笋是又绵绵，清凉退火过清甜。有机玫瑰红记记，小亭亭的七彩莴苣真正水啊，真正水。凡哥啊，我你一个省水、省电、省肥、赚大钱的农业专家，送给你。哦。真是有啊！这款好代志呀，好代志啊！到底伫倒位啊？伫倒位？我带你来去。这空气赞哦。嗯。嗯，空气赞。来，三哥，你看这啥？嗯，迄大家嘛知，这金蕉啊。金蕉哦，还够新诶！哦，搁一盘这大盘。啊，你看伊正伫倒。正。喂。哎呦！那有金蕉正伫水底啊？行行拢会出状元，最惨饲鱼有撇步，省水省电照地球，种知影肥水嘛爱哭，冷气钱嘛免烦恼，鞋啊抗火来烧烧，无爱食的物啊饲阿母，为了子孙即块人人用心，环境好。嘿，真诶哦，今朝在你个水，这是做机卡啦吼。啊，是讲这跟你讲的什么省水、省电、省肥，那是有什么关系啊？关于这个问题哈，我介绍这个黄大哥和你认识。黄大哥，哦，啊，你好，哦，啊，这怎你知啊？是，哦，好，啊，这问你就知啊。对，哦，好啦，这跟你介绍啦，啊，我要先去忙了。好啊，好啊，无你做你无用。好，多谢你啊，谢谢，好，行好，行好，这边哈，无那么多事啊，哈哈，伊人做你心的，是啊，我咱这边这水的。奇怪，啊，这水就这多嘞，啊，是咱来讲什么省水，啊，搁省迄落省肥，啊，搁省电，啊，这介到底是什么关系？真好，这阵今朝整个时代，唔呐安尼尔，伊搁用救地球，不过我爱对头，甲你讲到尾。今朝在救地球，哈哈，这爱对头，甲你讲到尾，咱才了解讲，这个道理伫倒位。安尼哦，好啊好啊，啊，无你等下甲甲我教讲到底是要安怎省水、省电，啊，搁省肥。咱来头前，节目拄开始啊，就先替大家呢复习一挂新闻啊。台湾的二氧化碳啊，这排放量呢是全世界第一。啊，台湾农业单位面积啊，用这农药啊，嘛是全世界排第一的。而且呢，真侪拢流去伫这地下水，大家呢更加呼起来淋淋咧巴肚内啦，吼吼，实在是真恐怖。要唔过阿明啊，伫咧讲哦，不要紧啦，即卖呢救地球啊，还阁会富咧。阿玲，我就替大家呢，甲咱的后代子孙啊，来了解一下。哦，呀去，哎呦，这什么鱼啊？泰国鱼哦，人你钓的泰国鱼哦，是啊，哇，啊你这个是拢饲虾啊？嘿，这个拢你饲虾啊，啊今年是只拢饲泰国鱼，嘿，好了，今天放的不会走，哦，哎，未歹咧，哦，你看你这细还佫会当饲虾啊，哎，你这饲虾那饲到只，我这群吼饲虾就是省水、省电，吼，不省肥，省水、省电、省肥。啊！是啊，虾啊，你无水时，我是安奈用水。因为吼，咱传统就是拍一阵饲料，你嘛唔知虾到底食偌济，咱用药的，你知道吼？啊，咱虾啊，这饲料拍了了，包括伊虾屎拢会沉底，啊，沉底了吼，咱就啊紧换水，紧换水，你知道？啊，无虾啊，伊会中毒死去，伊会去互伊的肉甲伊的屎中毒死去。所以呢，咱这个唔是，咱这个是靠这个植物来吸收，植物吸收。是，所以咱比传统的这个虾啊群呢。水比较少，只要差不多伊的一成会到。哦，哎，啊，所以换水一成的时阵，咱是不是唔免钓地下水，咱就去先电。哇，这波阁袂歹咧。无错哦，阿明阿弟咧讲哦，这句虾啊，拢是哦，盖面皮虾啊啦，顶面盖一层蔬菜面皮，靠这个面皮咧，天气若冷的时阵啊，会当替只泰国来的贵宾保温啦。啊，若天气热的时阵啊，这小滚滚42度的水温啊，会当降到36度。虾啊，生活伫个内底呢，就敢若亲像哦，开个中央空调同款啦，冬暖夏凉，哇，真正是比人伫咧大哦，搁较舒适啦。我是万恶罪魁钟嘉玲。安奈回应？有功夫人，讲话拢会回音。
对等哦。不是啊，你等你，你只坐这顶哦，我是要创啥？你想要做总经理呢？是啦，这是要挽菜啦。哦哦，哦，要挽菜哦。是是是，咱这虾骨内底各样生出菜的。这是菜啊，菜得对啊。这个呢，熟悉哦。哦，这个呢，莴苣哦，这个呢，那个小艇艇，你听那个哦。哎哎哎，咪在底下土地内，那在底下水的顶头。是啊，这个植物哈、哦，本来就是对海来这演化而来，所以足济植物拢会使用水来浸。啊，安尼哦。是。所以咱虾骨换来用浸菜。哇。哦。会当浸菜哦。是。哎，啊这浸菜哦，这起来够大丛呢。是。啊这敢会活较紧？对呀，这生长的生长较紧，因为生长是为什么？等爱母亲的怀抱，哦，这是就讲，咱植物就是对太阳变化。你讲的我是，切我感觉你是的，你真是有一万路的罪魁祸首，零，一个嘴好累，真的啦，熬了，讲是等来母亲的怀抱。讲起，我想我未大，我是讲我常常阮老母甲我抱，我嘛是讲我未大，我是讲咱会较大。是，因为这植物的根系，你看，伊生长是最底是，伊是最中来底。一毛变，哦，这冲向大冲哦，哦，像我做喙手啊，倒咧，哇，这根来根，伊这根本来这济哦。是，伊伫用这个根，你看这个根，密，伊伫水中吸肥分，所以伊要爱水就水，要爱肥就肥。诶，安尼未歹呢。哦，你看你这样一块是咧割掉咧，啊个开起来变敢那像田花路同款，啊该种，迄底种底迄田的，迄同款意思嘛，对，啊个较高大，对，啊所以伊的利用率较高，就是讲变变一部田利用种较济，你的田花路会用省。哦，诶，未歹哦，啊不过人因咧想咧切种伊来去租所在啦，啊租了了，啊种了了，唔知是啊，未使阁种啦，啊个在什么吼，啊个修根啦，啊你这干嘛？没，这植物吼、哦，伫水中的时阵，伊这个肥分一直流，所以如果咱种姜啊，一种吼，一年种落了后，啊，佮经过四年后，你才能够种。我伊即摆种袂起来啦。诶，无怪人家种姜的人吼，啊来去做这个咱的片吼、哦，山地啦吼，啊来听到电话了。